啊，好大风啊！大风吹在转，带莹莹上来爬上山。穿应该穿着长袖的，太冷了。冷不冷，妹妹？冷不冷？过那边去。带姐姐过去吗？带姐姐过去吗？走了，妹妹带姐带去了。对了。哇，好大的风啊！哇，好大的风！你那有那锅的。